彩虹只会出现在雨过天晴的蔚蓝晴空当中，你就是我生命中的彩虹，你相信我。你终于答应做我的女朋友了。你放我下来，小天哥。吴彩虹，不论你做什么，彩虹都是我的，她对你就那么重要。绝对不能对仇人的女儿动心。我从来没有忘记过我爹的死。是你杀了我爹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不会再逃避了。